男人只是进树林上了个厕所，不料回去的时候发现原本的高速公路不见踪影，只剩下数不尽的参天大树。他试着在附近大声呼喊，可还是没有任何回应，手机也收不到一点信号。就在他穿过树丛时，脸上露出惊愕的表情。荒无人烟的大山深处，竟然出现了一座房子。他疑惑地走进院子观察，显然有人打理着这里。推开没上锁的门，客厅依旧看不到人影，玻璃窗外有一座小岛。就在特纳疑惑之际，看到了游泳池旁的女人，他正试着拨打电话。Excuse me. Oh, it's about time. Can you help me get back onto the highway? I am so lost. 听到对方想让自己带路，两人同样误打误撞来到这里。特纳的手表停止了转动，手机也完全没有信号。他以为房子会有座机，玛丽莎早就找过了。他是个房地产经理，一般会特别注意房子的东西。这里不仅没有电话，也没有照明开关和钟表，甚至连电源插座都没有，更别提车子和道路了。古怪的地方不止于此，这里本应该是平地，不存在什么山脉。两人试图来到森林寻找信号，却还是一无所获，找不到有人生活的迹象。头顶的树叶遮挡了视线，他们又回到了原点，只有半山腰的房子。特纳突然笑了起来，这一定是真人秀，想让他们在这里荒野求生。玛丽莎却不这么认为。时间很快来到晚上，两人都在高速公路上堵车。玛丽莎正和未婚夫激烈的争吵，忍无可忍之下，她一个人离开了车子。原本以为未婚夫会追上来，但他却并没有这么做。之后一直走到了这里，比特纳早到了1个小时。特纳也说起自己体育经纪人的工作，球星要更换经纪公司，给他产生了巨大的压力。玛丽莎同样有着不动产要交易，还要安排婚礼的事情，生活压力迫使他们竞争，却没考虑过能否喘得过气，毕竟生活轮不到他们选择。这时玛丽莎猜到了些什么，她来到衣帽间检查，这些衣服全是合适的尺码。时间仿佛慢了下来，特纳在白天观察地形，房子被大山包围，那座小岛也是荒无人烟，房子总会出现丰盛的食物。两人的感情迅速升温，最终成为对方的依靠。玛丽莎拿起装着过去的钱包，随即毫不犹豫地扔到火里。 What if we find our way out of here? Is that what you want? 他拿起那台手机，一把扔进火里面，两人彻底告别过去，整个世界只剩下对方。这天，玛丽莎正采着花时，一个女人突然闯了进来，她直接被吓了一跳，只听到女人在不停呼救，这可把她看懵了。瑞可滔滔不绝地说着经过，摩托车不听使唤地打滑，整个人飞进森林里面。虽然这里环境不错，但他只想赶快离开。瑞可还想拿起电话拨打，玛丽莎连忙提醒没有信号。 Hey Cole, it's Ricky. I had a little accident on Columbia Parkway. No, it's all good. Met a couple of nice people who helped me out. 两人见此情景不由傻眼，手机怎么会有信号？但他没有在意惊愕的目光，这不是可以拨通吗？玛丽莎感觉很不对劲，瑞可为什么会闯进来？房子本应该是为两人所造，如今突然多出一个人，玛丽莎感到很不对劲。眼见特纳没有在意，她郑重警告不要使用手机，或许他们重新接触外界，很有可能会失去这里的一切。特纳最终点头同意。这天玛丽莎突然被折了一下，瑞可打着电话走了过来，希望朋友把自己救出去。无意间看到玛丽莎需要帮忙，她被黄蜂蛰了，之前从来没看到过有黄蜂，言语中带着些警惕。瑞可提醒去敷点东西，他能感受到玛丽莎的敌意，特纳不是自己喜欢的类型。 Isn't there someone you'd like to call? No, I don't think so. You're sure? No one's worrying about you? Parents, friends? No, there's no one. 可他明明有个未婚夫。玛丽莎疑惑地看了他一眼，瑞可可以帮忙拨通电话，只要告知对方的号码。玛丽莎连忙拒绝，随即转身离开处理伤口。瑞可不停说着外面的世界，与世隔绝的生活过于单调。特纳内心有些动摇。玛丽莎想着打断对话，不料桌子上突然出现一只蝎子，特纳跟着紧张起来。瑞可却觉得它很可爱。这天，特纳收拾柴火回来，迎面碰到打着电话的瑞可，他还在向外界求救，自己还有丰富的生活，不只有妹妹的婚礼，还有篮球赛的门票。 You like hoops? Are you kidding? I never miss a home game. Javon Mercer rocks. I represent him. No way. Yeah, way. I'm a sports agent. He's my #1 client. 特纳顿时来了兴趣，他想知道球星转会的消息，但瑞可并不了解，他可以帮忙拨通电话。特纳确实有些兴趣，可玛丽莎提醒过自己，随即摇头拒绝拨通电话。此时，瑞可正听着篮球比赛，特纳内心开始动摇。玛丽莎也不好多说。突然，这时又出现了一条蛇，特纳连忙起身抄起铁棍，挑起蛇身丢到门外。玛丽莎不由看了眼瑞可，这条蛇是怎么进来的？特纳搞不懂怎么回事，但他确实无法忍耐。听到篮球比赛的声音，他只想知道知名球星的转会消息。 I don't want you to get in trouble with Marissa. You gonna give me the phone or not? 最终，瑞可交出了手机，表情却难过起来。特纳迫不及待拨通电话，嘴里询问着转会消息。就在这时，天空忽然开始打雷，整个房子变得昏暗。瑞可脱下了外套，手臂上赫然是那条蛇，随即将特纳的电话收回。玛丽莎感到已经晚了，
科技让他的工作变得轻松不少。特纳没搞懂怎么回事，瑞克解释这一次机会可以无忧无虑的自由生活，但凡人们总是贪得无厌，破坏了这份给予的生活。在特纳惊愕的目光中，瑞克终止了天堂。他回到了堵车的高速公路，身后再也没有那片森林。特纳下意识地摸了下口袋，手机不在里面。就在这时，他听到了车里的争吵，想着借一下手机，车窗缓缓降下，两人正是玛丽莎和未婚夫。I hate to interrupt, but do you have a cell phone that I could use? I seem to have lost mine. 他觉得特纳异常眼熟，却又不记得接触过，自己的手机也不见了。特纳心中有着同样的疑惑，但随着逐渐上升的车窗，他重新回到了忙碌的现代生活中。